据媒体报道，近日，中国核工业集团电子商务平台网站发布招标消息称，即将就核动力破冰综合保障船示范工程技术咨询与服务外的项目进行公开招标。招标公告上特别强调，项目资金已经落实，具备招标条件。分析指出，这意味着中国在大型水面舰艇的核动力方面已经取得了一次新的突破。这对于国产航母采用核动力而言，无疑又传出一个好消息。一旦这个核动力系统在核动力破冰船上获得成功应用，那么在未来将极有可能为我国下一代核动力航母积累技术，甚至直接移植到航母上。目前世界上的航母分为常规动力和核动力两种，其中核动力目前之后美国和法国两个国家采用，其中以美国的相关技术最为成熟。目前美国现役的尼米兹级航母以及未来的福特级航母全部采用核动力系统，其中尼米兹级航母采用的核动力系统是2座 A4WAIT 压水堆，该反应堆的输出功率为194兆瓦，能够确保尼米兹级这款排水量超过10万吨的庞然大物在大海中以30节的高速航行。而福特级航母采用的 A1B 反应堆发电功率达到了尼米兹级反应堆的3倍，从而确保了福特级航母舰载电子系统以及电磁弹射和电磁拦阻系统顺利的运转。法国的核反应堆相比美国则显得小家子气多了。戴高乐号航母所采用的核反应堆是凯旋级弹道导弹和潜艇所使用的 GEC Elson Protect 15核反应堆。这种小马拉大车的情况让这艘航母经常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其中最大的问题就是动力不足的问题，导致戴高乐航母最大理论速度只有27节，实际测试的时候最高只达到了25节。这对于一艘现代航母而言是绝对无法接受的。很显然，中国在研发核动力航母的时候已经决定避开法国所走的弯路了。中国走了当年美国和前苏联研发核动力航母所走的道路，就是在航母上马核动力之前，先在破冰船上进行测试，等到相关技术成熟之后，再移植到核动力航母上。这样一来，能将研制的风险降到最低。事实上，随着中国航母建造速度加快，特别是包括电磁弹射在内的一系列技术的突破，中国研发核动力航母已经势在必行，而中国很显然也早已开始为此做准备了。在去年举办的中国国际海事会展上，中船重工展台展出了4种海洋核动力平台及船舶，包括2万多海洋核动力平台、核潜式海洋核动力平台、核动力综合保障船、核动力破冰船。这个时候，中国研发核动力航母的意图已经相当明显了。专家指出，不同于蒸汽弹射，未来中国将采用电磁弹射，而这项技术对于电力的需求十分旺盛，而常规动力已经难以提供如此大的电能了。所以唯一的解决方案就是研发更大功率、续航能力更强的核动力航母，而那个时候中国才能算得上真正意义上的航母大国了。